名穿着格子衣服的老妇人躺在地上没有意识，救护人员不断实施 CPR。原来这名妇人在14号中午接近12点的时候吃面线当作午餐，不过当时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吃太急了，所以老妇人被食物卡到后就昏过去了。救护人员赶抵现场的时候，老妇人嘴边还有食物残骸，立刻进行抢救。发现白色面线后，救护人员就用夹子把它给夹了出来，用喉头镜，然后内管进去看之后，看到镜头有看到很明显的异物，就是白色的面线，因为患者的家属说他刚才在吃面线，异物梗塞。而事后评估，这坨面线大小大概和乒乓球一样。而消防局也提醒，如果民众被异物轻微卡住的时候，建议用咳嗽或是用力呼吸的方式先自行急救，以免耽误了救援时间。